七股市同学会，我是陈明君。各位同学上课了。联准会之前的暴力式升息，遇到通膨一降温啊，哇，股市暴力式的大涨哦。道琼昨天大涨千点，台股呢今天开盘没多久就跳上了万四，还站上季线大关。台股今年来呀、啊、挑战季线啊几乎都是失败的，这一回来真的吗？不过哦，这个时候上车有没有危险呢？要怎么选股呢？欢迎节目当中特别来宾，首先欢迎的是分析师萧佑明老师好。明君，各位同学好。欢迎分析师连前文阿伯赛好。明君好，各位投资的朋友大家好。欢迎分析师邓尚维邓老师好。明君同学们大家午安。好，台北股市今天啊靠魔兽啊，哇，变魔兽了，直接喷到了季线。股民急问，现在上车还来得及吗？今天双十一啊，好多人剁手买东西，股民们手更痒，可是要买什么要小心哦。股票全线喷出，还是要找比较落后补涨的安全呢？但还剩下谁可以买呢？被动元件、基金元不寂寞，可以追一下吗？老肖老师教同学们呐、啊，看指标来操作。MSCI 半年季度调整开奖了，生技股的股王耀华要不负众望入列喽。生技黑马还有谁呢？另外电子股啊强弱分明，鸿海昨天法说会讲说明年看中立，手机市场还是要先避开吗？那么最强的 HPC 啊今天还在走强，到底在强什么东西啊？追问阿本塞。神山直接挑战季线关卡，400元以下的台积电啊，你真的以后看不到了吗？大盘反弹超过千点，还站季线了，下个礼拜休息一下比较好吗？那休息到哪里找支撑可以买呢？三低一高的股票拼补涨，谁有空间呢？请问邓老师喽。广告回来，锁定五七股市同学会。七股市同学会啊，今天礼拜五大盘大涨开出，今天台股涨了500点呢，收在14000点，站上万四 ，OK， 而且量回来喽。7月1号以来啊，我们台股在下半年终于看到3000亿的量3354亿。台积电今天呢大涨了超过8%哦，是大盘呢上攻涨点最大的贡献者。联发科也站上了700元大关，就连哦公布财报很难看的富邦金也涨了5%哦。但鸿海部分呢、啊，昨天法说会说明年看中立，今天股价比较寂寞。大盘今天这个礼拜还涨了980点，周 K 二零吼一口气冲上了季线吼，冲太快了，又没有关系呢？下周休息一下，先蹲再跳比较好吗？为什么没？台股涨，台股涨，因为 CPI 10月份 CPI 啊增7.7，低于预期；核心 CPI 增6.3%，也是低于预期的。费德官员还放歌说，放缓升息时刻将至。哇，这个上下的箭头是今年度以来呢最受欢迎的，大家最想看到的一个吼方向。那美国市场昨天创下近期纪录了，包含了美元指数创下13年来最大单日跌幅。108哦，10年期美债殖利率呢？重挫6%。美股四大指数创2020年3到5月之后最大的单日涨幅。但现在就想问老肖老师啦、啊，哇，台北股市涨成这个样子哦，站上季线还挑战了万四成功，很多股民们半信半疑之下根本就还没有买。今天一堆人都在问，哇，双十一不只是买东西买网购，还要买股票，可以买什么呢？会不会有点危险、啊？那整体上我们讲双十一应该是有。非常大的折扣。那今天不太一样，今天台北股市暴涨，也就是说它在一天之内涨了500点，就好像是说假设一天涨100点，它把未来5天一天把它涨完。所以面对台北股市，我们的看法第一个叫做三不买，就是说三种不能买，看不到不买哦，买不到不买，买不中不买哦、嗯。出现这种状况，我觉得你就稍微等等三种情况都看到，比方说你看到了，啊，你也买得到了。那买了之后它一定会涨，买得中，三个都合并，那你当然可以站在买方。那我们很快速把为什么在昨晚美股出现暴涨，我们要知道，纵使没有办法提前通灵，但事后总要知道，最主要就在于哈，原本的 CPI 公布出来是 7.7， 是，那跟上个月就9月是 8.2， 所以10月份公布来 7.7。 好，我们看右边为什么这么看呢？就是说第一个因为预期一直到明年的年底，就是23年的第四季，那么整个通货膨胀、通膨、消费者物价指数，他认为会跌到零，是到零，所以代表说今年疯狂式暴力的升息，代表说在未来
纵使国际股市美股表现不佳，那联准会因为大幅度的狂升，所以在未来的纵使有修正过程，它就可以一直降息降息降息。对，对，所以因此呢，你看到昨晚的美股出现非常强劲的一个上扬。预期说暴力式升息之后呢，给留给联准会降息的空间，所以美国股市才暴力式的上涨哦。但是现在哦，我就可以讲说，哇，我们真的摆脱了熊市，熊市反弹要来临了吗？那等一下，我们的看法就在于哦，你还是要看我们讲三个，三不买，三要买，就是说你一定要先看先行指标，就是说你看到先行指标了，他告诉你你应该买进。那你才站在买进，先行指标没有转正之前，该观察就是观察。举例哈，我们来看现阶段最主要，昨晚的美股暴涨跟台北股市今天的强势上扬，就在于这个，也就是说，当它突破26.45，股市一定会跌。对，肖老师每天相对的对，当它昨晚就是瞬间就灌破嘛。瞬间灌破，你看到我们台指期的夜盘交易就暴涨，是喷出去的，就直接就暴涨。好，回过头我们看哦，接下来你就要看今晚跟未来一周喽。好，所以针对今晚跟未来一周，这里呢先不看26.45，先不管这边了哈。对，你就看24.65，为什么呢？这个26.45是在11月2号，这个很重要，很重要。因为当它爆出了过去这一个月的最大量就在这里。好，所以它得出一条颈线。关键在于它现在又爆出了次大量，还好不是最大量，是次大量。这个次大量在24.65，它在告诉我们什么呢？它在告诉你，就是说，如果接下来到今天晚上 ，VIX 是在24.65之下，它在告诉你美股今晚会继续涨，还是会涨。可是相对的，在24.65之上 ，VIX 公司今天就不起来了。所以你就抓出领先指标，那你自然而然就可以很轻松面对接下来的一个操作。好，抓出领先指标哈，那台北股市当中，昨天呢 ADR 当中谈的最用力的是，果然如老师所讲的，我们台股票看的先行指标是联电，它涨得最凶。好，所以我们讲到了哈，第一个三不买，三要买。那什么是要买？你要先看先行指标。先行指标，我们这个是在过去这两周了。其实过去这两周，我们要看到台股。过去这两周出现爆炸性的上扬，最主要就先看联电。就是说因为联电 ADR 它率先起涨，那么带动所有包括台北股市的科技股，虽然在一开始不见得大涨，可是全面性的就开始陆续上扬，一开始都是小型股先动，那一直到今天你发现到都是重量级全职股。是，比方说我们陆续在这两周提到了，从矽晶圆到 ABF 载板到被动元件，就全面性就在今天嘛正式表态。所以整体上你要看什么，你一定要看联电了。那联电 ADR 看完之后，你怎么看联电的股价？好，要买得到才买。什么叫买得到？买得到就是我们讲过嘛，第一个，每个人事后都说哦，我要在这里做买进，对不对？事后都要在这里做买进，那请问是这里做买进还是这里要不要追？那你一看不就很清楚吗？你说怎么清楚？我们讲过利用反转指标 KD， 反转指标就是0到100这样上下来回。那么请问当它在上下来回是在零这里做买比较好，还是上面做买比较好？这里啊，看光嘛，老肖老师讲过啊，再不清楚也知道要买这里嘛。那买这里只有一个风险嘛，你说什么风险？就是我买了它明天跌停板这个风险嘛。好，那你怎么样你确定你买了它明天不会跌，它会涨？好，所以我们来看哦，各位请看，第一个，当反转指标尤其 KDJ 的 J 哦， J 跌破零又回到零，它是不是告诉你我这是最低点了，我要开始涨了。好，你绝对半信半疑，为什么呢？因为股价简直是跌到莫名其妙，跌到惨不忍睹，跌到连老师讲的要有天地浩然正气才敢买，你知道吗？那一滴都一滴都好，那已经他告诉你我要涨了。好，关键在那怎么办？你可以利用第二个，买得重才买。什么叫买得重呢？第一，趋势指标有没有转正了？好，假设你看了反转指标，这里是买点，你也惊啊，你就在等第二个嘛。好，第二个来了，他告诉你，哎，我也要涨了。所以整体上他告诉你我是又要涨，关键在于现在你就要稍微踩刹车了。为什么踩刹车？因为他现在已经拉到97了，97快100了啦，他现在已经97了。不是说他不能涨，他当然也可以冲到105啊，这个 J 是可以到105的，问题是
冲过一百，回到一百，那就绝对是站在卖方。嗯，所以老师老师认为说，反而联电这部分呢，之前台北股市上涨的先行指标哈，这个位阶可能要稍微的提防一点点，对不对？对，所以整体上我们来看哦，各位请看哦，就在当时哦，你请看，这是11月10号，就昨天哈，这是11月14号，这是联电的 ADR， 那你就看下方。联电呢最大交易量，是原本在昨天晚上之前最大量是报在再给展示10月14，好，这个价格叫5.82。那么请问你就静静看这里，请问出现这个最大量之后，联电 ADR 的价格有跌破5.82吗？没有，通通没有，就代表我就是要去啊，一直跟你讲，我就要去。好，没错，问题是把绳索拉出来了。你现在今天晚上你就要看这里啦，看什么？看它的收盘价，就好像是加权指数，礼拜一会不会涨？我现在讲一个最简单的，它礼拜一干没去，那你就看今天的收盘价，大盘啊，为什么今天爆了多少？3300，那就对了。那请问是不是近期的最大量？是。好，你今天的收盘价守不住，那你要提防它会跌啊。那你说它要再涨1000点也可以啊，那你今天的收盘价就不能跌啦。你今天的收盘价又跌，你怎么可能往上再涨？所以就关键的，好，以联电 ADR， 它已经告诉你了，先行指标跟你说，我就是一定要7.15。它只要7.15以下，那你就不要那么急躁。好，回过头来，接下来我们不提到像是新兴南电紧缩吗？对啊，老师，我们一些 KDJ 还在这个可以操作的空间。对，就是说第一个你要提防这个 J 吼，如果冲到100，都要踩刹车啦。好，但是可不可以做空？其实也可以，它冲过100，跌到100。那不但不是踩刹车，那是一个空方的狙击点，所以要小心哦。跌落100之后，对，就是说它冲到100，相反的那一刻，它跌破0，回到0，那不是做买进吗？那相对的，事后来看，已经从0已经涨到97了。那97，我觉得就等下一班车啦。就是说我这一班车没搭到了。那你就等下一班不就好了嘛？OK， 好，那我们看一下哈，目前老师老师帮我们整理出来，有一些个股哦，目前 KDJ 的位置，如果接近100的，可能稍微踩刹车啦。但如果说呢，可能还在半山腰的，可以多做一些留意了哦。那另外我想问一下老师哈，现在你讲哈，联电这个先行指标涨上去了，大家可能哈，大型股就先把它摆一边啦，没有上车的人停看听。但有一些大型股，如果买气回来的话哈，落后补涨的标的，我可不可以看被动元件跟矽晶圆呢？当然可以。我们讲过，第一个先看先行指标，各大类股你先把它的先行指标抓出来。以被动元件来为例，先行指标不就是看春田吗？这个也是在11月1号，就是这个两周前的礼拜一啊，我们特别举了说国巨嘛，你当然是买国巨。问题是你先看啊，第一个先行指标有没有在动？先行指标已经动了，就你看到了第一个了。第二个要看反转指标有没有出现买点，他也告诉你我是最低点，赶快买了。第三个你要买得重，所谓的买得重就是我买了之后它不能不涨，买了要有立竿见影的效果，我不一样也可以呢。好，所以呢，好，第一个先看春田有没有看得到，看到了，领先指标在涨。第二个看反转指标，好，比方说你可以用乖离率 PSI 或 KDJ， 他告诉你，我已经跌到零了，他告诉你，我买得到了。第三个呢，买得重买不重？他告诉你要隔天了、这一天是在这根黑 K 棒，对，隔天是 WMA 交叉向上行，交叉，好，所以这一天才被确定你我要真的要涨了哦、然后呢，他就从340一路就冲到今天450啊，所以。把握一个对的时间点，你说现在呢？现在是一百空杯呢，各位亲爱的。现在国巨是108，所以我认为就你就等下一班了。等下一班车比较安全呐、那这下一班车我有没有可能是矽晶圆呐？那一样，我们再看到、矽晶圆这是在礼拜三呐、是也是两周上个礼拜的星期三，就说这两周以来我们大概讲了这些各大类股。好，我们讲过矽晶圆，请问第一个买得到买不到要看谁？先行指标叫盛高，也就是说盛高在涨，理论上你去买矽晶圆相关类股。你的成功率就占了1/3。好，1/3。你就用1/3啊，你知道吗？第二个，你再看反转指标。反转指标如果跌落到零，回到零呢？喂，你1/3又加1/3。好，你已经有60%以上了。好，再来，趋势指标又转正，再加1/3，这个被做输。这个位置就真的不错。这个再做不赢哈，这个能力。
这个也很难，你知道没有？就是我符合这三个要素，然后去买进的标的股还输，这个理论上几率真的很低啊。所以我们来看哈，好，不管是台盛科、环球金都一样哈，不到两个礼拜嘛，就上周三到今天哈，你就先看盛高啊，盛高有在起不？啊，盛高是不是一直起？有。啊，这一开始都还趴在这里嘛，他已经告诉你，你有没有看到了？你已经看到了。好，第二个。KDJ 有没有跌落到零？啊，有，跌落到零又回到零呢？那告诉你符合第二个条件了。好，接下来会担心的、会害怕的，你就给他第三个嘛，你给他趋势指标，也就是说他并且站上趋势指标了。好，符合三要素，这边没去有困难了。好，那下一个来看到哈，老师老师这两礼拜一直跟大家提醒，就是8046的南电。好，一样哈，南电我们看到窄板，不管是新兴南电、锦硕都一样。来检视一下。对，第一个我们讲过嘛哈，主管机关不是教我们三个法宝吗？选股的方法、啊。第一个本益比最好在10倍以下，是 PE 在10倍以下，成长率呢能够达到10个百分点。对。那整体上符合这些要素，你就可以比较正向乐观。好，我们很快速来看一下，其实整个关键都一样哎，反转指标对，是不是跌到零？有达到了嘛？好，那么它还没有到100了，它现在是到62，嘿，所以它今天锁得特别强，因为它28。哦，接下来我们看趋势指标的部分，这里是假设这里是 A， 这里是 B 嘛，好。趋势指标是在这里才转正的，对，它会比较 A 是这边就已经反转了 ，A 在这里，但是 B 在这里嘛，所以说 A 出现之后，它还整理了一下。如果不小心买的话，我还要可能怕被洗掉。对，然后这里 B 就正式告诉你，我被 key 啊，被 key 啊，一度开始 key， 所以接下来你就只看两个东西，哪两个？第一个，它有没有冲到100？好。第二个，它这个趋势指标不能交叉向下。了解。一旦趋势指标交叉向下，那就如同这个案例一样，就一定要走。好，老肖老师，今天呢、来这两个礼拜跟大家教了很多的内容、包含了从这个反转指标、趋势指标啊、交叉运用啊，找到了个股比较好的切入点啊，这个两周的成绩单呢，做个总整理哦，看到了，环球金啊，还有国巨啊、南电，的确呢，都按照这样的剧本在演出了。那大家如果说呢，对刚才老肖老师整理的表格啊，哪些个股哦，反转指标还在半山腰有机会的，趋势指标又转正的，可以来做切入的，有问题的话呢，都可以参考画面上面我们老肖老师的大头娃娃哦，用手机扫一下 QR code 跟老肖老师加个朋友加个 LINE 哦。台北股市1000多档的个股哦，很多的个股有符合这样的条件，你不会找的话，有问题的话都可以跟老师来做请教喽。赶快聊一下 MSCI 半年度啊，今天调整开奖啦。生技股的股王耀华药真的入列喽，生技的黑马还有谁呢？阿文塞很懂，要跟大家讲。赶快回来锁定57股市同学会。回到57股市同学会 ，MSCI 半年度乾坤大挪移，生技股真的好厉害啊！耀华药被列入喽。那练功中的生技股还有谁有论剑的实力呢？现在真的是一个无稽之谈吗？也不是真的无稽啦。生技股有部分也是有基本面的吼。投顾说千点反弹行情只是起点而已哦。那我们来抢先解惑啦。第一个是生技股之外呢，为什么 HPC 这么的强吼？创意、金星科、力旺、M31 今天呢好多档都攻到了涨停板了，就是后面这三档好厉害。MSCI 半年调整，生技股大幅增加，那黑马还有谁呢？不负众望，耀华药列入了成分股、那小型成分股当中有智勤、宝瑞跟北极星。好，我们先从生技股来谈起啦。等一下呢，讲到这生技股之前是美股的部分哦。CPI 为什么这一次下滑的幅度比市场想的还要多？美股大爆发，那这波行情还可以走多远呢？好的，那我们看今天大盘盘中图形那个部分哦，今天哦真的涨503点哦，500多点哎，整个所谓的看一下这股民的话哦，真的整个心情都非常的愉快跟轻松哦。那这个我们看 K 线图的一部分，好，所以原则上这一波这样一涨的话，就1400点哦。那这个今天大涨当然是跟 CPI 有关系，所以 CPI 大家都知道，我们只是做一个后续的一个报告哦，它分成两个重点。第一个重点的话，就 CPI 不是一下子就降下来，它可能还会再停顿，但是它下降的趋势应该是确定，怎么说？你看哦，像这个所谓的食品，它年增率11.4、11.2，这个月的话是10.9，十月份10.9，其实还是蛮高的，也就是说这个食品并没有降很多。那能源价格看起来石油在跌，但是年增率23.8、19.8、17.6。
其实要算高，所以没有就是说感觉上就是说就要疏忽，也不一定说啊哦这股票大涨，所以这 CPI 不是问题，不能这样讲。那房租的部分年增率 6.2 6.6， 这次 6.9 还更高，所以这个东西你会发现它还是属于一个高档。那唯一比较令人欣慰的是二手车，我们昨天说的二手车7.8 7.2， 现在只有2%，所以这个下降速度很快。所以我们这样讲就是说，不能就说今天涨503点，我马上就2000点3000点，不是这样。一支照一点头，慢慢我们这样看个别股，慢慢的去做研究，不是说升高比较有筛面，我们要仔细去选择。但是多头是确立，为什么多头确立？这个是摩根大通的预估，大概原则上趋势就是这样，所以搞不好这个 CPI 会控制到 1.9，所以这个趋势这样的话，那当然股票慢慢会走长多，看起来就明年下半年之后的事。但是整个趋势是往下，但是问题就是说它不是一触可及，它是慢慢震荡下来，慢慢震荡下来，所以整个狂音它是还是会有声音，会对整个大盘可是叫得比较小声，小声，但是还是会有影响，所以选股还是一个关键。好，选股很关键哦，慢慢走。可是看起来生技股似乎是比较不受到狂音干扰的。对，其实我们来看像所谓的这个生技股，这次 MSCI 它把药华要加进来，因为它生技股市值网第一名，所以之前我们其实有报告就是说药华药应该会被列入了，那就把翔硕剔除，也就是说它重视生技，生技股抬头，反而把 PC 股，因为翔硕毕竟是主要做晶片组里面的高速的那个所谓的这个bus 啦，PCIe 的东西，所以它主要还是在 PC 的部分，也就是说市场开始重视生技，对 PC 有点降。那你可以发现小型股成分股增加10个减11个啦，那增加10个你可以发现有智勤，你看一下4162的智勤，4162的智勤，其实我们看盘中图形的一个部分，昨天打涨停板，那今天还是涨停板，所以我们看 K 线，为什么之前我们讲第四季很多的生技股可能会解盲成功，可能会拿到药证，但是生技股就要守株待兔，也许这个盘整的过程里面会很艰辛，但是你可以发现它只要一过关涨停涨停按那个你就啪，所以生技股它的模式是这样。那我们看一下1795的美食，这个我们之前有拿营收给各位看，那营收它是跳跃式，我们说它的那个重磅，重磅就10亿美金以上那个血癌的药，我们说那个血癌虽然是个学名药，但是困难学名药，它跟所谓的这个原厂这样分论这样来看，一般来讲我们认为它的获利是5.3块，因为那时候营收价。那这类型股票我们先看 K 线图的部分，它也是很会盘，但是问题就是说我们知道它可能估计是5.3块，那公布第三季财报表应该就有旱地拔葱的机会，就公布季涨是7.97块，所以我昨天看到之后我大概愣了2个小时，我就说是真的还是假的，我一直在查，是不是我算错了，然后眼睛再擦一次，眼睛擦第二次，一直擦啊，你看7.97块，竟然比原来预估的5.3块，说这个的话就是怎样，所以生技股有很多东西，你明明知道它有利多在那个地方，但是它不是马上就是一触可及去反应，它会等到消息见报的时候去反应。但是消息一见报的时候，我们可以发现美食盘中图形的一个部分，盘中图形1795，盘中那一下就拉涨停板。其实另外还有一个宝瑞，宝瑞大概我稍微忘记，但是宝瑞这一类型的股票，它的营收等于就是说9月的话是18亿，10月就冲到19亿，所以这个公布第三季财务报表应该也会很好，所以它也是大涨停板。那大家一看都说哇，美食大涨停。那虽然它还没有公布第三季财务报表，快公布了，那既然知道，可是它10月营收很好，对，它9月是18亿，很高，所以这个就会预期它第三季的财务报表会很好，所以马上就冲进去。我们看 K 线，K 线图你会发现这些生技股盘也会很久，但是一冲的时候就是涨停板，所以譬如说这个生技股，你可以发现这一次小型股也是把智勤啊、把宝瑞啊、把北极星就全部都拉进来。所以之前对生技股疑虑的人，看这个名单，应该会比较放心了吧？对，所以生技股一般来讲是比较值得就这样做一个所谓的守株待兔的一个模式，因为你明明知道它公布一定会很好，但时间还没到，对，但一公布你就买不到了，它就跳空上去。那我们觉得说生技股还是仍然是整个大盘的一个重心。好，那另外鸿海尊的法说会刘扬伟董事长有说了啦，明年要中立一点点，主要原因就是 iPhone 的关系跟手机整体市场市况还是没有很明朗。
对，其实我们之前有时候报告就说鸿海它这个法说会应该会调降第四季的一个所谓的营收的一个成长率哈。过去第四季通常都是营收创新高，越来越高，所以第四季比第三季过去你一看大概成长两成。那今年其实在五月份、八月份的法说会完，大家还是这样估了，但是问题它十月份就零月减5%，所以大概可能没办法达成，所以我觉得会调降猜测了。第四，那真的是业季增的话是7%，跟过去20%来讲是调降，所以我们刚刚鸿海盘中图形的一个部分，看盘中，那你可以发现就是说它今天就比较弱，就是因为它就把第四季营收调降，那现在重点是明年的营收。那过去我们鸿海一年的营收，我们大概估计可能会成长5%到6%，但是昨天的法说会大概成长0%到2%。为什么？你看 iPhone 这个今年的 iPhone 大概在这个位置，大概2.37左右。但是明年这样看的话，大概2.6、2.7左右，等于说它微幅下降，但是没有成长。理论上是要成长啊，因为今年是用5纳米，明年它的 iPhone 是要用3纳米啊。那3纳米比5纳米的速度更快，所以一般预期明年应该是卖得更好。结果他昨天的法说会的意思就是说会比较差。那这样的话，等于明年鸿海的营收是0%到2%，在短期里面对鸿海的股价会有影响。所以这个东西就是手机跟 HPC 最大的差别。我们看下一页。好，这个你看哦，我们过去用手机的库存，我现在用 CIS 它主要是镜头。好，就主要是手机的镜头，就是先用 CIS。你有没有发现它的库存？这个地方是140天，这个地方是多少？296天，所以你可以发现手机的库存还是很高，所以它必须要整理，所以这个还是会对鸿海手机的组装业务的话还是会有些影响。对，但是你看 HPC， 好 ，HPC 的话，你看过去最高这个83天，现在是85天，库存大家增加了一大堆，是这样在增加？它没有啦 ，HPC 是完全没有增加。之前为什么会跌？是因为所谓的这个拜登要抵制中国 HPC 不让它出口，所以那个时候跌。但是我们跟各位报，我们说之前有法说会我们说这个所谓的这个创意的法说会，法说会的时候，既然第四季比第三季营收成长21%，而且第三季的获利既然是7.9块多，比原来预估大概3.9块，这些几乎增加一倍。一听到之后，我们来看创意的 K 线图的部分 ，K 线，当它法说会一完，马上这个元大证券就把它的今年的获利调高，明年获利调高，大概都30%、20%，这些股票就看拉升。那你可以发现 HPC 这个反弹，一反弹上去就步入外太空，就比这边更高，步入外太空。是。那你看像所谓的这个 M31 6643，6643，我们说它的目标价一下从就被调高非常多，这一两天我们有讲那这类型股票今天又拉涨停板，又是步入外太空，所以你可以发现 HPC 的股票真的涨幅蛮大。过去我们常讲像金星科6533这种金星科6533跌当然也会跌，但是它跌其实蛮抗跌在跌啦，就跌幅相对比较少，但一涨的话489，你看比这边高又不如外太空，所以真正会涨会飙的是这类型股票。那这几天我们讲力旺它的法说会3529马上就被调高获利一个平等，它还是这边跳空几乎这样在涨的话1400块要是往1500块再走，所以你可以发现手机PC 族群耳后还是少摸，虽然现在涨大家一起涨，但是这一类型股票法说的效果都不好，对，但法说的效果很好，创意啊、四星啊、力旺啊、金星科这些法说的都很好，所以股价的表现说真的都是很漂亮的。好，今天盘面上几个重要热门股，阿文塞也将大家这个所想知道的涨跌的理由写出来了。好，蓝电我们先看8046蓝电，之前星星在法说会说不要期望太高，不要期望太高，连讲5次，对啊，不要期望太高，不要期望太高这个是星星讲的。但是我们看蓝电盘中图形的部分，他昨天讲的说我增加产能很多，都满载，那这是 ABF 载板的部分，另外一个 PD 载板那用在一些比较低阶的所谓的电子产品的部分，他说那个东西需求更强，我一听到就跳空涨停，之前是说拜托可以不要期望太高，不要对我期望太高，但是蓝电讲的都完全不一样，所以这个 ABF 载板这个东西的话，就是跟 HPC 联合，所以这类型股票就是大盘的一个主轴。但是我们来看一些个别股，昨天法说的这个茂联 KY， 它的目标价从410把它降到355，我们看下一页一个部分，那这个的话就是本来是410把它降到355，明明财报很好，为什么把它下降？这主要重点是 Tesla，
因为特斯拉最近这个马斯克等一下管政治你们要支持谁，你们要干什么等一下又去买 Twitter， 没有专心在经营所谓的 Tesla。 Tesla 现在库存暴增，Tesla 库存暴增的话，对所谓的茂林这种股票就会有影响，所以我们可以发现茂林股票就大跌，今天大盘涨503点，跟他无关，这些法说会比较不好的族群你就要小心。好，那另外像同心电，你看这个红色叫库存的天数，你可以发现那个库存天数大幅增加，所以这个刚才我们看到 CIS 的库存增加，它就做 CIS 的模组，所以你可以发现这个红色的都是库存，就 DOI 就库存天数，这库存天数暴增到有史以来最高，所以这个效果不太好，那效果不太好，你可以发现股价就一直往下跌，这告诉我们最近可能也涨得蛮多的了。为什么创业法说会好，它股价上涨？M31的法说会好，股价上涨，但是你可以发现，茂联或者是像所谓的同心电就不是那么 OK。但是有些个别股，比如说华兴，我们讲赚2.63块，1605的华兴，那这个是小型股，它不是 HPC 的股票，但是我们看 K 线图，我们说它并列高并列的东西，我们说本来2.7万吨，后来调高到5万吨。今天最新有一家公不是5万吨，是5.5万吨，又把它调高上去，那股价其实快突破新高，所以这些财务报表好的公司虽然股价低，但是它法说会讯息非常好，就拉升。另外一个光照，他说半导体不好啊，对啊，他最近表现怎么那么强，库存很那个，他说现在新能源车，比如说大陆去年是295万辆，今年是600万辆，增加一倍，虽然特斯拉自己卖不好，可是别的品牌卖超好，这个新能源车里面用的电子产品更多，所以车用的晶片所用的光照需求很强。以前拿光照的话大概要7天，以前7天，现在要1个月。也就是说，现在需求太强，所以那个货来不及供应，所以整个市场的这个所谓的光照告急，告急的话要涨25%。所以变成说，现在在半导体里面，虽然库存啊调整啊不是很好，但是反而在高阶光照的部分，交货期从7天延长到1个月的时间，所以它的股价其实反而比较好。所以你可以发现，最近这类型股票相对整个半导体的股价，它稳定度比较高。所以个别股的财报、个别股的一些信息面的东西的话，我们会实时在节目里面跟各位报告。好，我们现在很贴心今天除了把这个 CPI 为什么会这样的理由告诉大家之外，也要好留意一下尽管说 CPI 未来呢是向下的幅度是有的，不过有一些个股涨上来喽，搭配了如果说法说会内容啊比较保守的话，可能要小心。那有一些个股呢，看起来在盘面上面非常的强势，相关的包含了外资啊、投信对于目标价的一个调整，或者是说呢，法说会最新内容呢对基本面呢所做的阐述。大家如果说任何疑问的话呢，都可以参考画面上面我们阿文塞的大头娃娃当日跟最近热门股的题材盘点啊，跟财报的追踪，在 Light 里面，阿文塞呢都做好功课，跟同学们来做分享还有讨论喽。生技股的问题，阿文塞也懂很多啊。如果说对生技股的长线操作有这个兴趣的话，也跟阿文塞加个朋友，加个 Light， 相关的讯息在 Light 里面呢都可以找到你要的答案了。广告聊一下，这个台积电今天是井喷式的喷出，好久没看到这样的光景了台股大师杜金龙呢之前才说他解定存买台积电，真的买对了吗？神山的补涨行情有没有机会靠外资回补来冲刺呢？请问邓老师，广告回来锁定五七股市同学会。五七股市同学会，台股今天呢大涨超过500点，是因为美股更强，我们的费半居然站上了半年线让神山今天井喷大涨8%。神山补涨只是刚好吗？能够迎接倒状反转吗？我们看费半已经站上半年线的台股还早得很呢，有没有机会跟上呢？老师说三低一高千点反弹补涨股还是有蛮多的名单可以考虑的那今天台积电大涨这位大师应该很开心大盘最乐观，一月看1.5万，不要急着卖。他之前解定存买台积电，真的有赚到了耶！但老师，我想问这一波大盘反弹了千点，台积电今天大涨了超过8%，我们真的可以这么乐观认为说，哇，大盘就可以一波的涨到底了吗？基本上大盘当然不会一波涨到底，可是今天呢，我相信在有看我们节目的应该很高兴，因为10月25号大盘能到12629，当时冲刺的是利空。为什么是利空？我们看一下大盘好，从大盘角度来看，1269这根是长黑，是黑 K 啊，是不是跌破所有的线？对啊，没有任何利多，没有任何利多。
然后呢，你再看一下台积电，也是一样。2330，嗯，欧卢卢371，全部没有利多，嗯，吓都吓死人了。当时很多外资都告诉你甜蜜价350、300，可是当时我用月 K D 月线图告诉各位，1269是低点了，然后370是低点，好，命中了。那当然有做多的人，有跟着同学会做多，高兴，为什么涨了1416点，已经达阵了。好，那台积电跟所谓大盘都涨上来，那接下来要不要休息一下？我觉得要。你觉得要？要。那为什么要休息一下呢？很简单的道理，因为啊。我们看一下哈，从这一段八月中来算，到12629是跌了2846点。嗯，早上呢来到这个14045，我就把图印起来了哦。当然还没收板，我不知道收哪里，我就印起来了。一算，它刚好回档了多少？快一半了。嗯，反弹了快一半了。反弹了快一半。一半啊，这里刚刚碰到季线了。是。那你就说，可是季线有过呢？它过与不过都不重要，嗯，为什么不重要？因为它季线还是下弯呢。哦，你如果不相信，来，你看加权指数来，你要看加权指数。加权指数好，来，加权指数黄色这条线叫季线，嗯，你看哦，碰到下来，过了季线还是下。今年好多次都这样。为什么？因为季线还是往下啊，你必须让季线缓缓的走平再上扬，嗯，可是呢，虽然季线还是往下，可是很多股票会涨翻了。因为超跌的股票会开始补涨，嗯，对吧？嗯，这是针对大盘。好，那你说从这里涨了1416点，涨了多少？如果你从12629来算的话，算它涨了11.2%。嗯，那空准是谁？就是最关键的台积电呢、啊。嗯，就是10月25号，我告诉你12629，要告诉你370台积电怎么算出来的。那接下来你会发觉到台积电从370到今天的。442，明俊，你稍微算一下，涨72块，嗯，涨19.45%。哦，那是不是台积电带着大盘走，而且涨比它多8%哦？对。那很多人会高兴，为什么？因为有听我的话，不会把台积电杀到370，嗯，那你可能会捡到370几块，嗯。可是在这边要稍微卖一下啦，嗯。那为什么今天到这个所谓14045呢？你看这里刚刚有个缺口，嗯，这个缺口的二分之一。啊，不是说走完哦，是休息。休息，就像我们肖老师讲的，黄金右脚踢出去，他现在不只是踢出去到最直了，脚尖还向上。嗯，你再不缩回来，丢筋呢？哎呀，丢了啊，不看丢筋，你知道不？丢起来够弹。嗯啊，就是的艺术。对，好，那你看一下为什么还没走完？我们看周线。好，缩起来没关系，可是可以继续踢。对啊，周线算给你看哈，从18619到12629是跌5990点。反弹三分之一叫弱势反弹，是14625。好，你看一下14625大盘会落在这个地方呢。来看大盘，半年线，对，就是14602是那附近。对，那为什么有资格？各位看一下费半。好，我们看一下费半。好，费半。好，费半是已经早就过半年线了啊。半年线过了，来了。道琼早就过年线了，是。所以我们就跟费半来走。好，那是不是未来他要来这边？哦，所以休息一下，但是它会往14600靠近。当然，所以拉回是不是好事？是，当然是好事啊。哦，我还可以等六百点呢。因为我告诉你，今天最高兴的是有听话、有看同学会、有买台积电、有做多大盘的。嗯。可是不高兴的人有两批人啊，就没买的，空手的。对。怎么办？涨1400了。嗯。因为他们不相信嘛。嗯。当时大盘杀到12629。还曾经出现过1538亿的低量，对，我告诉你什么？量缩是谷底，量缩是另外一波转折啊，对不对？好，今天出现3300亿了，嗯，你回答我，现在出大量了，请问是高点，也是一个小高点的转折哦，嗯，为什么？你一定不信啊！来，我们看加权指数，再看一次，再看一次加权指数，嗯，来，我们就看这里啊，5月31号这里，是不是出大量？对。出大量，你把仪表移到这里，5月30号那一天，隔天对是3920亿，大量哦。对啊，之前是不是只有2000多？嗯，冲上来是碰到季线，嗯，后面下来了没？怎么跟现在那么像？好啊，你看现在这个量，对，3000多亿，嗯，之前这里1538亿，是不是又出大量，又碰到季线？嗯，下来是好事哦。嗯，为什么？因为月线是上扬哦。哦，月线是上扬哦。嗯，所以我说下来才是好事啊。
因为你空手的人，你现在去追涨1400点了，你干嘛去追？我当时这边叫你买，你不买，你现在不能追。可是他回来呢，你就要买哦。因为你不买，他未来要往这里走，往半年线走，所以是好事嘛。好，那我们来看一下台积电。我相信为什么370，我告诉你嘛，低点命中，大盘1269命中啦。现在来到这里442，为什么要你小心？你说，可是这个缺口过了呢？对，是过了。那就是我讲的这一段，他已经弹了19%，对比大盘还要强19.45%了，对不对？啊，他季线是不是也是下弯的？是嘛哈、然后今天的量是不是也很大？我那时候印图的时候才4万多张嘛，今天是7万多张，你看一下，快8万张。今天好，快8万张。哎，你说啊，他跟谁很像？来，跟这里很像，来看这里。哦，你看这根 K 线，5月31号，出大量，之前是没量，出大量，过季线哦。啊、然后呢？修正。然后呢？是不是下来？啊，现在碰季线，不管过与不过，都没什么差别了。那重点是拉回来就是好事啊？为什么？因为这个缺口不就变支撑了吗？那我可以问说，400块以下台积电不可能的啦。不容易哦。但是这里有机会哦，缺口二分之一处有机会、哦。402附近哦。有机会哦，大概417、420上下，那是有机会哦。好哦。所以你不要去追442，拜托。等他回来一点啊、等他回来一点，你再来接啊？为什么？来，从周线来算，如果我们说反弹三分之一，刚才看到大盘是不是会到14000，哦，16000多？对，对，14600多点。14600多点。啊，他嘞，三分之一要到这里。那明俊，你要追442，还是说他回来420？我回来之后，我这样空间比较大、啊。对。到476是最起码的嘛，三分之一我要求不多，我没有要求。0.5哦，那所以短线上是卖一下，拉回来再买，所以我说今天不高兴就是空手了，还有一个被嘎空的，为什么？昨天台北股市稍微拉回，我告诉很多人放空，好高兴，结果今天欢乐到没吃没睡，开盘了500点等逃，你做指数等逃呢，当天就断了500点呢，你要波几拢没胡啊？那当然被嘎空的，这就是嘎空手、嘎空头嘛。可是反过来，你现在就是要选股咯。很多股票来，我们回到个股来了。好哦，回到个股来提醒大家哈，刚才不管是大盘的看法，台积电怎么买，或是呢个股的观察，在 Light 里面呢可以参考一下画面上面的那个邓老师的大头娃娃，用手机扫一下 QR code 跟老师加个朋友，加个 Light 相关的内容，在 Light 里面呢，老师都有更这个清楚的阐述呢。记得扫进去之后，要跟老师打个招呼 ，say 个 hello， 资讯才会送到你的手中哦。好，老师请。好，我想呢。这一张哦，一样的告诉各位，接下来你要去注意，比如说我昨天讲到联咏跟瑞鼎两个会开始比价，那比价的过程当中，我说我会选择它嘛，瑞鼎，当然你会发觉说，哎，联咏看起来现形比较漂亮，涨比较多，可是等一下你听我讲完，你就发觉我当然要买赚比它多的，那我股价比它低，我净值也比它高，那券资比一样都在轧空，空间更大，对不对？然后呢，还有一些落后的哦。还没过季线的，那你反而要去注意啊！你像金鸿啊，对不对？像德维啊、裕创啊、宜利电，这个都是很好股票。那你看今天台积电一开盘就横在那里，我告诉你，很多人不高兴，因为很多股票真的开高走低。对，好多、哦。对，好多。不信我们看一下江波图来。好，我们看一下台积电的江波图。台积电2330，它就是7-8%这样子。它开这么高，对，42，我告诉你，它为什么要这样做？对啊。它让空单不得不投降，周休二日啊。你想说，我等他低一点，他不愿意，我不愿意啊！你一定要500点赔掉就对了。你昨天放空，今天一定要赔500点，我就这样横到收盘，看你怎么办。你还敢留仓吗？不敢。好，那你看一下4931新胜利。好，我们看。我说工程生队的股票不会涨的，4931。真的。你是不是要卖呢？要。我们是讲了很久，11月7号来6150的汉讯。啊，汉讯。11月8号告诉你要卖。不行，要离开了。要卖。那时候74。我觉得现在乖离太大。对，所以同学们就是要学这些，你在盘中会去应对，会去应对。好，那我们来看 K 线啊。我说为什么联咏跟瑞鼎我会选瑞鼎？好，联咏也很棒哦。可是你看，它从546这样跌下来，跌了338块。好，如果你会算反弹三分之一，是不是要弹110几块？对。那这里加110几块，是不是到300多块？啊，今天是不是来了？来了。差不多了耶。好像差不多了，对不对？对对嘛哈。但是量也出来都没问题嘛哈，这个就是我要告诉同学们，学技术分析好处在哪里？要能够预判未来。就像说370的时候，台积电是给欧噜噜，
跌破所有线，你看均线什么都没有用，看 K 线就是长黑。大盘到1269，你看什么线都没用，全部跌破。可是为什么抓得到转折？那就是你技术分析可以算得出来，不是只看日线啊。好像反过来了，你看，哎，今天联咏攻到312.5，可是你看哦，看江波图，哦，是不是也拉回？有还是涨？对，还不错，还是涨哦，还是涨哦。可是感觉有点满足了，对不对？但是呢，它会休息。好，这个红 K 的二分之一回来，你再低接。好，你千万不要去追300多块。按内的博后谈，好，可是你来看这个哈，瑞鼎，你看瑞鼎就不一样，它这一波是从699达到197，我当时怎么讲？从699达到199有找你还不买，还记得吗？印象很深，对不对？它597耶，它跌了500块，那如果反弹三分之一呢？是不是要谈150？有至少150。那如果要谈150呢？会不会降？350、360啊？是不是来补缺口？哎，对嘛。那是不是我看得到，我空间更大，那我赚比联咏多啊，是不是啊？我要求不多，我跟联咏一样反弹三分之一，那就够了，那这个空间就很大、啊。这就是为什么说联咏跟瑞鼎都很漂亮，真的都很漂亮，对，但是它空间更大。好，好，找空间大的比较有肉啦。好，那刚刚那一档是啊金红，好，你看金红，哎，还没动哦，金红最近还没动哦。可是这个底告诉你，想动又不动的样子。不是啊，这个量告诉你了，下个礼拜就动啦。你不是等到大涨才追，你是买好了它开始动，我那最快乐，那个叫做买在起标点。你看292，咚，我跌了220块，对不对？本益比够低了吧？够低，基期够低了吧？跌得够深了吧？那反弹三分之一呢？反弹三分之一很好算啊，要66块，66块。70几块加66块到133，哎，这空间是不是很大？所以这种股票你要注意哦，下个礼拜还会补涨的股票，补涨有机会。好，那你看预创也是跌很深哎，99.9跌到29.15，够深了吧？所以我当时说，在整个 Type C 相关、好 USB 相关概念股的时候，哎，我会选择预创，因为它跌得够深。那你看这个是很明显，这个才开始加温。好，你千万不要去买在爆量，你看。只要是爆量都是高点嘛，不管是台积电、大盘任何个股，只要爆大量都不是好事。只有量缩是谷底，是转折，开始加温的时候，你赶快买，因为那个就是起涨点附区。好，那下一个是这个德维，对，新加入的德维车用，它跌很深了，对，跌深。电动车车用相关概念股绝对是长线的趋势，所以你要选这种跌很深的。跌很深的，包括宜利电，这个也跌很深的，都腰斩了，117跌到59点，跌很深了。所以这种股票是不是才刚开始？有没有量刚出来？准备要交叉。别说哎，看同学会的同学们很幸福是，我们一定是让你买市场未来的焦点，不是今天的焦点。你要买起来，它涨上来，人家帮你抬价，然后高点要卖，还会提醒你。是，哎。